弹琴五言绝句，唐·刘长卿。零零七弦上，静听松风寒。古调虽自爱，今人多不弹。弹琴，唐·刘长卿。零零七弦上，静听松风寒。古调虽自爱，今人多不弹。唐代也有很多人追西方音乐潮流，不过他们是喜欢西域传来的琵琶曲，经典高雅的古琴曲反而受到了冷落。诗人常青君对此种风气特别不认可。一天，听到酒楼里又传来嘈杂欢快的琵琶声，他就把自己的七弦琴也取来弹奏，直接 PK。 那零零清越的曲调仿佛引人到清幽的松林里，听着风儿带来阵阵松涛声。大家都叫好，但长青君却惋惜道：“我是喜爱这古曲，奈何大家都不弹了呀。”喜新厌旧是人的本能，无可厚非，但长青君却认为不抛弃旧是一种美德。你怎么看呢？